仙灵组，星海精灵。雷尔，龙之火仙子。妙莎，月音仙子。铁兰，科技仙子。弗罗拉，自然仙子。斯黛娜，耀眼的阳光仙子。艾伊莎，海之仙子。哇哦！你们看，星海精灵造型不一样了，怎么会呢？这是水晶星海精灵，因为我们的法力对魔法寒冰期反应，保护了我们。